早上好，外面呢现在呢起来了，哎呀，昨天晚上也没有睡，难搞了，这4、5天了，小宝也还没有好，现在开始给他吃药了。哎，这个是咳嗽，这是感冒药。我们这边呢，药也那么贵。药太贵了，这么一点就是100多块钱。这个就可以了。这个呢，一包吃2次，咬一下，这样子给他吃。在做饭，那个米饭呢放在那里做了，现在烧点热水把这些盘子洗了，还有那些土豆也切好了，还有这个白菜也切炒来吃一起，这个也是腊肉切好了这些。然后开始炒这个猪肉，把这个肥肉炒好了，再放那个土豆和那些白菜。这个炒一大锅土豆，还有米饭也做这么多，看热比较大，4颗豆子都不够做呢。看我们现在开始吃饭了，沙琪和小果子呢在那里喝水，大叔子和小叔子呢还没有起来，他们2个叫他了还没有起来。看饭了，院子我现在扫了一遍了，看。娃邻居家门口，现在呢回来了，现在呢开始做饭吃了，做晚饭。现在呢4点了，他们3个，小宝呢给他吃饭了，吃饱饭了，我们开始去做晚饭。在做饭。大果子呢抱一下小宝，还有沙琪呢在这里玩。看煮点腊肉，还有那个土。看这个是早上吃的，等一下这些也热来吃。我们的视频呢就是分享到这里吧，谢谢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的支持，拜拜。